我要一心称谢耶和华，我要传扬你一切奇妙的作为。朋友们，欢迎收听12时之声。亲爱的听众朋友早安，这里是12时之声，我是今天的主持人丽青。很高兴我们在每周六早上8点到9点频道在 FM88.3 长隆之声播出，欢迎听众朋友按时收听。很开心能够在星期六的早上跟听众朋友在空中相会。首先我们先来听今天的阳光小语。在以弗所书6章，要穿戴上帝所赐的全副军装，以便能够抵挡魔鬼的阴谋，用真理当作带子束腰，以公义当作护心镜遮胸，把和平的福音当鞋穿在脚上，预备行动。此外，还要拿起信心的盾牌，好消灭一切的恶者，要戴上救恩的头盔，握紧圣灵的宝剑，就是上帝的话。今天介绍上帝所赐的全副军装，有救恩的头盔、信心的盾牌、真理的带子、公义的护心镜、平安的福音鞋、圣灵的宝剑。今天的阳光小语跟我今天要访问的来宾有很大的关系哦，因为我今天邀请的特别来宾是彩虹爱家生命教育戏剧研发长Lisa 老师，并且在我们12月23日星期六晚上7点，在我们12时教会建平14街25号，也有我们主日学的老师、学生还有家长共同演出这一出圣诞音乐剧《黑森林历险记》。那我们先来听《黑森林历险记》的主题曲《信心是我心》。面前多困难，不要忧愁，做好完全的准备，就不再胆怯。虽事情不一定都顺利，要有耐心，走一步又一步的前进，目标正在靠近。信心一路带着我前进，我要向全世界说，我可以不怕困难，充满力气，信心带着盼望和勇气，能有做不到的事情。我可以，信心必能获得胜利。刚刚播放的歌曲是神奇装备《黑森林历险记》的主题曲《信心是我心》。不管面前有多困难，不要忧愁，做好万全的准备，就不再胆怯。虽然事情不一定都顺利，要有耐心，要有信心，一步一步前进，向全世界说我可以。今天受访者是我透过 Ring 和 Line 这2个软体访问Lisa 老师，所以音质没有这么好，请听众朋友仔细听哦。听完以后也可以跟我们反映哪一种音质比较好哦。今天真的很谢谢 Lisa 老师百忙之中抽空跟我们用 Ring 的软体接受我们的访问。希望听众朋友听完我们今天的访问，能够对今年的圣诞剧更了解。我们也邀请听众朋友可以在12月23星期六晚上7点到我们教会来观赏我们演出哦。今年的圣诞剧用了5种游戏：躲猫猫、木头人、鬼抓人、红绿灯、老鹰捉小鸡，还有6个装备：顶牙头盔、9穹护心镜、竹枝盾、红木腰带、光速爬藤靴、海带剑。戏剧中泰格他是一只石虎，
它是一级保育类的动物，不可私自的去捕捉，还有私自的去饲养它，因为这些都是违法的行为哦。在今年圣诞剧《黑森林历险记》是说，当当迷失在森林里，当当的妈妈为了要找当当，被千奇百怪抓住，幸好他有泰格跟泰格爸的帮助，带着信心和神奇装备的力量，打败了千奇百怪。在现实生活中，网络世界充满各种诱惑、资讯，真真假假的，坏人也可以利用我们的好奇心，让我们陷入危险。但是只要我们有信心跟勇气，一定能够克服困难跟挑战。当我们有分辨的能力，保持警觉，愿意听身边大人的意见，就可以避免被坏人利用。让我们从今天起，把手机当工具，好好的利用，不要被手机迷惑，把时间留给家人朋友。陪伴就是爱，让爱带着我们冲破所有生命中的困境。我们今天邀请的特别来宾是彩虹会家生命教育戏剧研发长 Lisa 老师，请 Lisa 老师跟我们听众朋友打声招呼吧。嗨，大家好，各位听众大家好，我是 Lisa， 很高兴跟大家在空中相见。欢迎 Lisa 老师会来到我们12时之声。那我想要访问 Lisa 老师，为什么今年年初你们有办戏剧营《黑森林历险记》？为什么每年都要办一个这样子的音乐剧呢？这样我们开始说故事了。为什么每一年都要办一个这样的故事？我以前是学戏剧的，然后到日本做了20年，不是20年哦，40年前我到日本做了7年的职业剧。然后呢，我发现说大家每一次要연出给小朋友看，我就发现说哇，戏剧对小朋友的影响真的是很大。那时候呢，就在想说哇，因为我到彩虹爱家工作嘛，那我本来的工作内容是做故事妈妈的训练。大家想说啊，假如我们可以用说故事的方式到校园陪伴小朋友的话，很好啊，好啊，那我就去做。在当时呢，我就看到说哇，其实我们就话说从头啦哈。以前最早先的时候，就是最早先为什么会做？其实最早先是我看到说每一年教会都要演那个圣诞节的故事嘛，对，说圣诞节的时候都要演故事啊。好，那我就在想说啊，那每一年都要演，那教会也都头很痛，就是每一年都演一样的故事啊。来看的人有很多都是重复的会友嘛，啊，大家都来看啊，每一年都演一样的话就很无聊。对，所以呢，那我就在想说啊，那我既然学的是这个的话，那我可不可以做一个中央厨房啊？帮教会做一个，就是每一年都做圣诞剧，但是每一个都不太一样。就没想到呢，做着做着，大家就变得口碑很好，不止在学校在教会演，还到学校去演了。对，那这下就不得了啦。那对小朋友来说，怎么样让小朋友可以看到每一年都看到不一样？怎么讲？不一样的，可是呢，又很有意义的。因为假如我们听众，我们大家都来想一下哈，我们从小到大哈，是老师说的话，我们比较容易记得，还是说我们看的电视啊，或者看到哪一个剧，哇，你就被那个画面，或者是被那时候的剧情好感动哦，记一辈子，有没有？有。对啊，所以我就在想说，哇，那这是一个很好的教学法，对小朋友来讲的话我们可不可以每一年都做一个让小朋友都很深刻、很想看，然后一直不停重复看，可是很有意义，然后又可以很有教育性的一个戏剧呢？对，这就是我们每一年为什么要做一个这样的戏剧啦。真的很棒像我们每年都要为着这个圣诞剧下去那里伤脑筋啊，在那边想，真的就像Lisa老师讲的，每年都有耶稣诞生。谢谢你们每次都会提供这个让我们去学习，在这当中我也学了很多。我自己本身也是从你们的小美超级联盟开始的，然后你那是同学王小美哈，你是对小美从那边开始进来的，然后就一直
有演你们彩虹爱家的戏剧，所以我们现在每年都还是要用你们的戏剧来去这个圣诞节的戏剧。谢谢你，谢谢谢谢，谢谢大家。我们做的东西哈，我常常觉得最棒的是在第一线演出的志工妈妈，或者是志工姐姐、志工阿姨，所有的志工们，因为哈，这是对我们来说最大的福气。因为你设计的东西，然后我们的这个理念呢，然后大家都很认同，哇，然后小朋友很喜欢，因为小朋友很喜欢，没有人去演也是没有用。对，所以我就觉得哇，大家真是太棒太优秀。我每次那个9月的时候私讯完的时候，我都要深深的对大家鞠躬，因为做的东西没有人去演出，这些都是撩人呐。对，但是没有你们的前面的努力，怎么会有我们后面的跟进？然后真好。对啊，小朋友也很期待啦，每一年都在那里想，今年是什么戏剧呢？推出这个《黑色历险记》，光是名字，他们小朋友就很期待。我们小朋友是从应该是狗狗天堂，那个苍蝇怪那时候他们只有1、2个有演，然后狗狗天堂全部小朋友跟家长都上了。那这一次黑森林更多的小孩跟家长都参与。那我想问老师，这整出戏它的组合元素是什么呢？好哦，那个现场在听的人哦，哇，那你就知道秘密了哦。你知道我们做一个儿童戏剧哦，大家就在想因为我们的听众都来自四面八方嘛那我们就来想一想，我们通常在看到的舞台剧就好了。我们讲童话故事，讲小红帽啦，3只小猪啦，灰姑娘啦，这是耳熟能详的影片嘛，对不对？好，那你在想说，这个戏里面还有在讲什么哦？小红帽是讲什么？是讲说不要去奶奶家吗？还是什么呢？有很多原来。假如我现在讲了以后，大家就原来知道说，这原来后面有几个秘密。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过《黑森林历险记》？我有去啊，我有参加培训的时候，我有看过。对啊，你有看过啊？我说听众应该没有。没有，我就是要邀请他们来看啊！真的吗？那我要不要剧透啊？我到底要不要剧透啊？当然要啊，因为我就是要邀请他们生态夜来看的啊。我也吸引他们，到底在讲什么？好哦，那《黑森林历险记》啦，听《黑森林历险记》，我们就当我们听众，我们就当来聊天了哈。听《黑森林历险记》听起来好像是黑森林蛋糕，大家都在想说是黑森林蛋糕吗？那为什么是《黑森林历险记》呢？它其实是在讲一个小朋友，跟一只猫在森林里的历险记。为什么是一只猫啊？这一只猫是讲，你知道台湾有一濒临绝种的一个动物叫石虎。各位听众，你们知道石虎吗？我跟你说，对，我在还没有设计这个戏之前，我其实对石虎没有太大的概念。然后这一次来设计的时候，才会发现那其实不就是比较大只的猫吗？对不对？对啊，它真的长得猫很像对啊，对，所以就比较大只的猫。那所以这个戏里面呢，这一只那个猫出现的时候，都会一直让人家以为说，怎么这么大只啊？这么大只的，人家会以为它是老虎，结果他就说它是一只猫了就是对，就是一个小女孩跟一只猫在森林里面冒险。那这森林会有什么呢？我就不讲太多有什么。森林里面有一个大王，叫做千奇百怪。他很厉害哦，他可以变来变去哦，一下子可以变成男生，对，一下也可以变成女生，还可以变成小孩，还可以变成老板，变成卖菜的，变成谁，他都可以变哦，变来变去，所以你就会搞不清楚说，
刚才这个人是真的还假的，其实你都不知道哦。对，可是我们在看戏的时候，各位要来看戏的时候，我告诉你一个秘密，什么？就是千奇百怪，他们只要变成是别人的时候，他头上就会戴一个蝴蝶结，紫色的那个紫色的蝴蝶结，所以他一下子变成那个小女生的妈妈嘛，但是小女生一下子分不出来，可是其实因为他头上戴了一个蝴蝶，对，对，所有被邀请来看戏的，到时候很多人都会不知道，只有你知道。然后我懂，对，因为你今天有听到，对，我知道了这个秘密，真的是天大的秘密，我都没发现呢。谢谢。对啊，你看，不然你不觉得你在看戏的时候看得很头晕吗？对啊，到底他是谁啊？千奇百怪变来变去的，原来对。他有个秘密的地方，就是他头上戴的那个，或者那个老板，他前面不是也是戴一个紫色的蝴蝶结？对，他就是千奇百怪变的。对，我懂了，我会仔细观察。对哦，好，那所以说他就会变来变去啊。那为什么这个小女孩要跟这只大猫啦，不是小猫，跟这只大猫去森林里面冒险？你现在森林就森林嘛，它还叫黑森林，表示这森林是恐怖的，很恐怖。对，恐怖。但是我们演的时候不会那么恐怖啦哈。那个爸爸妈妈，你可以想得很恐怖，但是你来看的时候，大概不会很恐怖。小朋友，因为那给小朋友看的话很恐怖，小朋友就吓死了。对啊，回去做噩梦。对啊，那其实为什么森林会变恐怖呢？其实是在讲一件事情。我不知道所有的家长、所有的听众，你有没有觉得这5年来3C 实在好方便？有啊，每个人人手1机甚至2机耶。对啊，你看你买东西，那个什么直接用 Line Pay 有没有？对，或者是 Apple Pay， 或者是你我们最早先说查资讯啊。然后你现在讲LINE不用钱啦，古时候讲电话多贵啊，都要钱。对啊，长途电话，国外的电话多贵啊，起码都免钱，不用钱。对啊，你说这个方不方便？方便哦，然后还可以追剧哦，追剧又不用钱。对啊，对，然后那个追剧的时候，还有现在不是那个 YouTube 里面那个追剧都是那种还有5分钟就把整个剧讲完了。对，有快速的。对啊，你就想说那个以前看一本《红楼梦》哦，看到天昏地老，那么看多久了都看不完。有一段时间没看，以后再回来看，这在讲什么都忘记了，对不对？现在人家5分钟、10分钟就讲完了一部名著，所以你说方不方便？真方便。对啊，所以大家所有人人手1机都有原因的然后因为太方便，就越来越被使用的越多。然后你有没有发现，现在大家等车或者是在做什么，他们不看手机。我说在台湾啦，在国外的话好像还好。在台湾的话，我觉得超级严重。大家在等什么或干嘛的时候，不看手机或者不戴耳机叫做没人。只要没有的那个我都觉得说他可能不会用。对，几乎大家都在用。所以说你看这个就很严重啦，那就更别提小朋友了嘛。是啊，你说我们大人用呢，就是晚上睡不好，然后白天上班被骂而已嘛，那我就少看一点或者是假日再来追剧。小朋友就不行了。对，小朋友他们呢一玩起这些游戏，哇！然后最重要的是有一个问题，第一个他没有办法控制，他们在整个控制的这个能力上面没有像大人好一点啦大人还能控制，因为我们比较现实嘛，小朋友就很难所以他的控制力不好，所以功课啦各方面啦睡觉啦，他就晚上你看不见的时候，他在棉被里面继续玩。对，好，那这个浪费他的时间，他没有办法读书他该要读书吸收什么东西的他这个没有办法了，
因为他整个没有睡觉，脑筋里面想的都是这些东西，这是首先第一件事。这样，还有另外一件事，我觉得那个我们为什么今年做一个这样的剧的一个最主要缘故是说，我不知道大家是不是到了5、6年级的时候，假如你有我们听众里面有小孩是5、6年级的哈，你一定很有感受，就是你要把手机拿走的时候，很难，那个面腔哦，真臭啊！是啊，那个面腔实在太可怕，叫面腔吗？对，那个面腔实在太臭了，而且你会觉得很可怕哦，就是说，我从小到大养一个小孩这样，怎么好像他是我仇人呐？你知道，你拿走他手机的时候，你知道他会瞪着你，看着你，对你生气的那个样子哦，你是他的仇人呢。那你就觉得说，给他丢啊！我平常这么爱你从小到大这样，怎么我叫你不要看这个手机，把你手机收走，你怎么可以这样？那个亲子之间的关系太可怕了，对，所有的父母都焦虑到不行。是，各位听众，很恐怖。是什么？你要说什么？甚至我小孩那时候差点，我抢了他的手机，把他网络关掉，差点说他不要活了，这么对呀，而且他会跟你说，他怎么跟你说呢？都是你害我的，你知道我们所有的同学都在线上，都在网上，你要害我被霸凌吗？你要害我被大家隔离吗？对，你看，我们讲这个话，我们都不知道该怎么办才好。也就是说，你看他都说出这样的话了，我叫你不要看手机，那这件事情怎么讲呢？所以我刚刚为什么先问大家说，大家觉得手机很方便吧？你看，像我们现在也是用手机啊，对，超方便的。不然的话，你看我们电台在台南，对啊，我人在台北啦，对啊，对不对？那你说这要怎么讲？所以我觉得这网络它是有它的方便，所以说那未来的世代也是朝这样子来做。那我们应该要跟孩子怎么沟通呢？我只不过发现说，这个问题太严重了。我们每一年的戏剧都会走在那一个时代里面。我不知道啦哈，你刚刚都在讲你们教会了哈，那因为我也在教会里面啦哈各位听众，因为我们大家的信仰可能不一样啊哈，那我每一次都在想说我的信仰里面，上帝啊，亲爱的上帝啊，你这么爱我们大家哈那你每一年想要跟我们讲的一个很重要的事情是什么呢？我们每一年的戏剧就是这样啦。那我今年我在去年领受的时候，我个人觉得说，哇，你看到这个时代里面这么样的缺乏，亲子关系这么的严重，那我们该怎么样来做呢？那我们刚刚在讲啦你讲大道理，他就说他不想活了啦。对，你讲大道理你只是把手机收起来而已嘛，对不对？对啊，你看手机收起来，他就不想活了。那你想想看，对我们来说，哇，那身为父母的，那要求那我该怎么说呢？我是要让他功课不要念了吗？还是说就让他不要睡觉，人就那个变奇怪人？还是说怎么样呢？那说要怎么说呢？那我们就让父母我们帮你说啦。就是我们帮你说，所以我们做了这个戏剧。为什么那个森林是黑森林？因为我们这个戏剧里面就在讲说你怎么被控制。可是呢，你假如讲说那个小朋友你看啊玩游戏会被控制你那怎样啦会被控制，他们就不看了。对，所以说呢，好啦，我接下来就要讲这里面我用了哪几个方法来让所有的小朋友来很喜欢呢。我们总共这个戏是有5幕对啊，5幕的时候呢，所以5幕里面呢，我们就放了5个游戏每一幕里面都有一个游戏立青，你现在随便想，你记得有多少游戏？我记得1、2、3木头人。你不能看我的荧幕你要自己讲还有红绿灯。
好，我们这个戏里面的5幕呢，放了5个游戏。第1幕的时候，我们放了躲猫猫。就是为什么要躲起来？有时候呢，就躲猫猫这个游戏，对，从小大家都有玩过，来躲起来，躲起来，然后找不到，对啊，所以躲猫猫。那第2幕的时候呢，我们就放了1、2、3木头人。对，我们最常玩的。对，小时候不是也是要那样捂着眼睛，然后再转回头了，1、2、3木头人。对，然后第3幕呢，就是鬼抓人。鬼抓人的话，就是有一个人当鬼嘛，然后去抓人，然后抓到下一个才能够怎样嘛，对不对？对，就是鬼抓人啊。各位听众啊，你细汉的时阵，那个游戏，起码小朋友还是在玩呐。鬼抓人。然后呢，再来就是红绿灯。红绿灯也是常玩。对，我们现在提出来这5个游戏都是大人小时候是玩这个，现在小孩还是玩这个。然后另外一个游戏就是老鹰抓小鸡。老鹰抓小鸡，对。对，老鹰抓小鸡。其实那个躲猫猫的时候，其实在讲那一幕呢，本来大家都在一个幸福快乐的那个地方。对啊，园游会啊，有吃有喝又有玩啊，好开心啊！然后妈妈带着这个女主角来这里嘛，结果呢，她就玩躲猫猫，跟那个老板一起玩躲猫猫，玩着就躲到黑森林去了。对啊，这个黑森林里面就是千奇百怪管的啦。它就是千奇百怪。他是黑森林之王，所以他最大的愿望呢，就是让大家的心里挑起大家的自私。例如说你玩手机，让你自私，多玩一下，沉迷一下，我就可以让你住在这个黑森林里面，变成没有感觉的木头人。我们本来都是人嘛，对不对？为什么会变成木头人？木头人就是没有心了，就变木头人。你玩着很沉迷的时候，你就为什么妈妈讲话你听不到妈妈的爱心啊？哈哈，就说怎么样啊？很生气啊，或者是很伤心啊，就会说出那种绝情的话，那不是木头人吗？对，没有感情，没有心了。对，好，然后到了第3幕呢，就是在讲有那个所谓的神奇装备啊。它其实神奇装备就开始出现了，因为这里面就有很多的，在这个黑森林那个里面呢，就会那个森林，你知道这个森林里面，假如你有来看戏的话，各位听众注意听了，只要你有来看的话，你到时候就会看到那个森林的树会移动，真的，它会把人吃掉，把人弄不见了，这就是鬼抓人，森林里的抓人哦。很恐怖原来是这样。对啊，树一直跑来跑去的。对啊，树跑来跑去，而且他们躲进去，那个坏人躲进去，像那只猫就怎么样找不到坏人嘛，因为那躲进去的时候，那个树就合起来。对啊，超可怕的。所以呢，那时候呢，总是要有拯救的方法是什么啊？当然，我们这次所提出来的6个装备啊，我等一下再来讲6个装备。好那为什么那6个装备从头到脚都有？太重要了，因为装备只能有一个。因为假如你玩过手游你玩过游戏，你就知道那个装备多重要，很重要，对，各式各样很重要。对所以那我们就讲到第4幕的时候，不是红绿灯吗？然后第4幕的时候就讲到了说，那个妈妈就到森林里面到处去找这个小女孩，可是要劝回这小女孩的时候，那小女孩就叫妈妈走开啦，还把妈妈推倒在地上，怎么样？你亲，你有感觉无？你怎么？你是怎么讲？跟你讲还是你讲？我儿子啊。对啊，你儿子跟你说的时候，你不觉得就好像被推到地上一样，就伤心的吗？对啊，把他养那么大，怎么会对不？对，我叫你不要玩手机，收起来一下。你跟他讲啊呢？对，你看那妈妈心里多伤心呢。对啊。那这一段呢，就是在讲说妈妈怎么样用一个神奇装备，然后让这个小孩的心真醒过来了。你知道所有的妈妈你要是排戏的时候到这里都会哭。我也是我看到那边都哭了。哎呦，还不用看呢，你排练你就知道，每一次排每一次这一首歌你都要哭。
真的，这就是医治，我们的心理要被医治，就雄心的，就艰苦的呢。对，好，那我们就在讲说啊，这个戏让小朋友一直看啊，那个大家做成一个 CD、DVD 啊，就一直看一直听，啊，可以一直医治啊把这个小女孩的心给挽回了以后呢，那最后这个地方为什么还有那个老鹰抓小？我们小时候玩那个老鹰抓小鸡的时候，不是老鹰在那边，假如那个小鸡后面的小鸡都要躲在母鸡的后面啊，假如没有躲好的话，就被抓走了，对不对？对对对对，他的意思是说，假如你的这个装备从头到脚你没有穿好，然后你一不小心走到哪里，你就会被抓走了。你虽然说你被挽回了，可是我跟你讲，手机很厉害啊。当然有些人是手机啊，有些人是别的啦。对，那我的意思是说，各种诱惑都太厉害了。你胜过一次或者你以为你有全身的装备就没事了吗？没有，要小心，要小心。所以就是老鹰抓小鸡啦。最后一幕的为什么用老鹰抓小鸡？就是每一个游戏，我们其实都有它的意义在那里。了解。对。然后这个戏里面呢，会凸显2件事，2个梦想。然后我跟我们小时候的梦想都不太一样。我们小时候老师啊，什么当什么老师啊，对。立青，你想当什么？以前就是老师啊，那后来就是歌星啊。我觉得哇，你的心好大，我都还没想过当歌星呢。你是不是小时候唱歌就搞的啊？对啊，我就很喜欢模仿那个幽雷花寡喜。对啊，那时候很红啦，那只不过是一个戏剧。对啊，那你看小时候啊，我们听众也可以那个想一下，你小时候的梦想是什么了那因为我就不要讲我的Lisa 老师的梦想。我每次都要讲我的梦想我来讲我的梦想，大家就会知道说我的年纪无所谓啊。你知呀？我的梦想是当车长。立青，你这个声音我就知道你很年轻啦。我听过，有一次老师上课有讲过，我想到了。我想当车长，因为我们小时候那个车长都很神气，你知道吗？对，那个要检票，然后呢你知道他那个门还是那种拉的，像飞机那种拉的那种门，一拉开，然后他看你不顺眼，还叫你下车，然后把门那个关起来。哇，好神气就跟那个穿的衣服跟空姐一样很笔挺这样戴一个帽子这样好漂亮，然后很神气还有那个司机要倒车，还要听到那边哔哔哔在那里倒车，超神气的。对，我一心梦想就要当车长，等到我长大就没有车长，没了。对好吧，那我就只好当老师了。我当老师的原因，因为我爸爸是小学校长，妈妈是小学老师，从小住在小学里面因为环境的关系是这细汉环境的关系。因为你爱听歌戏，我就用歌戏的方式跟你讲。对对，那所以我就后来就当了老师那当然有先做剧团然后不知道为什么后来就变成老师了那我就讲说这是我们小时候的梦想，但是现在小朋友普遍的梦想现在小朋友普遍的梦想各位听众朋友，现在小朋友的梦想就是网红跟电竞选手 YouTuber。对，网红是什么？网红也可以自己唱歌网红就是可以自己演戏网红可以自己讲故事网红可以自己叭叭叭，随便你要干嘛，网红就很多东西都可以。那他因为他觉得他自己有手机我自己这样就可以啦，我爱线，然后而且大家网络我分给我同学怎样给大家看就好了，他觉得很简单对而且大家都可以看得到然后还按赞他每天醒来就很注意看他按了多少赞，你知道吗？你注意这个，没错。对然后男生比较多的男生就是游戏对他们觉得游戏不会骗人考试会骗人就读半天不一定考出来但是那个游戏很实在我打了多少分就多少分对
啊，然后但是有一个点啊，就是有时候就觉得很生气，我打了好几页为什么我的同学谁谁谁就比我厉害？人家有买那个装备啊，对，所以有个专有名词，各位听众，你会听到氪金，这我也是新学的。什么叫氪金？不知道啊，就是花钱买装备啦。你说啊，就花钱买装备干嘛？人家的专有名词叫氪金，好吗？懂了，你懂了，懂了。对，我连听拢无啦。对，我本来嘛唔知什么叫氪金呐，后来新学习懂了。好啦啊，然后我们就在讲他的氪金要买装备。我们这一次有6个装备。因为我的意思就是说，你今天要跟小朋友做沟通，你就要用他的语言来跟他说话啊，不然你跟他讲大道理，谁理你啊？学校没讲，妈妈没讲大人没讲讲了我都已经快要脸歪掉了啊！什么还要什么的学校来个停机坪呢？对，李青，你知道什么叫停机坪？我知道，把手机收在一个地方。对啊。然后他们就讲说，你收在那边，我还有另外一只。对，都交假机。就是啊，不是上有什么政策，下有对策。对，所以你看他，所以我们就要用他可以懂的方式，他喜欢的方式来跟他讲。所以我们这次有讲装备了，我们这次有6个装备，从头到脚。第一个，因为打游戏也是啊。都要什么什么头盔啊，那么保护他的头啊，他的头会怎样啊？那头盔多贵啊，也是一样啊。所以我们也有啊，我们有个头盔啊，保护你的头啊，叫顶牙头盔啊。那我们就继续讲神奇装备。接下来我们要来讲神奇装备了。对，你知道所有游戏里面不是也有很多的装备吗？是。对啊，那各式各样的装备，有保护头的，有什么的，我们也有。那有很多小朋友就对我们的装备很有意见。对。为什么很有意见？他就说，为什么头盔要叫顶牙盔？那个保护心的那个镜叫九穹镜。那个盾牌为什么要叫竹枝盾？是啊，竹子不是很弱吗？还有洞对啊，中空的。对啊，然后那个腰带还要红木的，木头的，是不是很奇怪？然后靴子还要爬藤靴，什么意思啊？不是靴子不是要来走路的吗？怎么变得还有爬藤是。然后最后面那个最厉害的叫海带剑，攻击力的，他说用海带。海带最弱了弱的怎么会是海带剑？对啊，他说海带汤呢。那怎么是海带剑呢？对啊，都怕他昏倒。对。来了。我现在要来讲啦，各位听众，我们一起来长知识。各位小朋友，只要你是小朋友的小朋友，注意听。是，顶牙盔是什么？它为什么叫顶牙？因为它既然是保护头的嘛。顶牙的意思就是每一个植物的那个顶牙就是它长高的那个点叫顶牙。那你会长高你这样，你要让你长不高，就是我把那个植物的顶牙最上面那个顶牙这样把你剪掉你就长不高了啦。就永远长到旁边去了。懂了。你说这是不是很重要？很重要，因为顶牙就是这样，最重要的那个牙。对啊，你跟小朋友讲说你长不高，你现在就长这样，可不可以？他说不要。对。对啊，所以这个很重要，顶牙come on，这不是那种顶牙而已好，那九穹护心镜，你就说那这个镜是来保护我们心的 ，OK 啦。那干嘛叫九穹啊？是啊。对啊，那它九穹的意思其实是那个我们台湾的一种植物。它这种植物它的那个修复能力很强。就是它就是这个植物假如受伤了，它就自己会长起来，自己会很快的修复好。那
你看所有的听众，小朋友可能不是太懂，那我想我们所有的听众应该很懂，我们的心常常受伤。是，假如我有很好的修复能力，有多好啊？对啊，对不对？所以我就跟小朋友讲说，对啊，你考试可以考不好，你可以被爸爸妈妈骂很伤心，你可以跟同学吵架了怎么样？可是没有关系，你有很强的修复能力，那你就可以变得很棒，你的心就很好，九重镜。所以你看这个九重镜是不是很重要？很重要。对啊，因为我们现代人最容易受伤。是。对啊，所以你看这个镜根本不只是小孩，我觉得真的，大人也很需要。所以我说我们的上帝太厉害了。是啊，是。对啊，所以他要让我们有修复的心。怎么修复啊？他都知道我们的需要。竹之盾，他讲说，竹之盾，那不是钢盾、铁盾，那个美国队长盾，那不是很好吗？对啊，比较强。对，他就讲最佳防御力嘛。可是你知道，你假如认识竹子，我现在所讲的这一些是有一个教授叫张文亮教授。我知道。对，他是台大的教授嘛。他在整个在生物在山林永续这个地方是非常强。当然他很强的地方很多啦。那他在这个山林永续在整个植物各方面这个生物这个部分是真是大师啊。他帮我们所做的这一些装备的设定。那竹子呢？我不知道立青你们那里你看过那个竹林吗？竹林有。你有没有发现那个竹林除了长竹笋之外没有别的植物？对耶，他们好像周围都没有其他的。对，因为竹子的根部会散发一种毒素。所以它就变成一个保护的区域。所以就会让那个别的植物没有办法长，所以你只要看长竹。对，你的竹林长的地方除了长竹笋其他的没有。所以你看这个竹之盾，你看那个戏里面不是那个竹之盾一拿起来它就有个保护膜吗？对，他的意思就是说这个竹之盾除了抵抗能力，它还有一个保护最佳防御能力。而且它是用真实的竹子，就是如此。好，然后再来讲那个腰带那你就知道我们腰带，我们平常那个有做重训的你看那个台东那个郭敬楚吗？他们那个举重的不都要带一个腰带吗？各位听众大家好，我们又回到访谈现场。刚刚呢是因为我用的那个 Rain 的软体时间到了，所以我们刚刚有穿插一小段的 Line 的软体，不晓得朋友有没有发现，我们现在又回来 Rain 的软体，这个声音比较好听一点。是不是啊？有比较好听吗？我觉得有。你们可以有吗？那个各位听众，你们可以到时候回应一下，觉得那个润比较好听的打1，那个赖比较好听的回2。你知道那个 YouTuber 都这样子叫人家那个要留言。对，请丽的老师再跟我们继续讲红木腰带。好，那大家都知道我们那个举重选手他们都要用那个腰带嘛。对，我想各位听众很聪明，都知道那个腰带就是让你更有力。没有错，就是更有力。就是本来你拿不起那么重的，靠着你的腰力，靠腰力就可以更有力。这样子的意思那为什么叫红木腰带呢？其实那是文亮老师说在美国的这个红木他说他应该讲说植物啦植物你要说如何植物长得好那不是就是根那个扎的深吗？可是你这样根扎的深，那个大家有经过台风的话，那个树干不怎么样的话也会吹断掉折断了。对啊，对，所以他的意思是说这个树除了根要扎得深，那个树干要够厚，那它整个长上来才会长得好。
你知道那最好的叫做红木，美国的红木，它的皮厚到一个地步哦。哎，你知道为什么要皮厚？我们人是要靠那个腰力，靠那个腰带让我们更有力，对不对？对。树呢，它的靠皮厚呢，虫进不来。哦，了解。虫进不来哦，这个树就会健康，定袂记白啦。你帮它刻来啊，我惊你有因为太厚了。那个他说我嘴巴很浅，这样子叮不够啊，叮不进来。我的意思不是说树怕蚊子啊，就是怕虫，那个虫都太厚了进不来。所以呢，他就说你要增强能力的这个红木这个腰带呢，他给你最好的叫红木腰带。然后就美国呢，就很多的那个军事学家啊，还有那个英国也有很多的那个建筑的那个计算师，他们就在想说，哇，我这个摩天大楼那个玻璃应该要设定是怎么样的厚度，他们就用红木的那个厚度来做那个评算标准。那或者说你看到很多总统不是那个。什么叫很多总统？就是总统他们坐的车啦，就是防弹的那个那个防弹的大家想说那个防弹玻璃到底是怎么，或者那种很强，对啊，很强的玻璃，它到底是用什么根据来的？大家清楚了吧？红木腰带，红木，对，就是。对，就大自然就有很多的东西，其实它就给我们了很多的线索上帝已经创造了很多东西，就这米亚底下啦，是咱那个知识不够，不知道而已啦对，好然后再来就到鞋子啦腰带完了就到脚了嘛叫爬藤靴你会说糟快进人的鹤，对，这个鞋叫光束爬藤靴，光束就是不是现在最新流行的说那个速度有多快叫光速吗？对，光是对啊你看这是光速。那爬藤是什么？哇，那文亮老师又说了一个很漂亮的事情他说你知道爬藤类这个爬藤大家想说爬藤是什么？牵牛花好了啦或者是那个百香果也是都是爬藤嘛，对不对对那你看他那个爬藤，那他说爬藤最棒的一件事情就是它可以爬得又远又长，很重要。为什么呢？它一路这样子开花它就可以带着蝴蝶。你知道蝴蝶是有那个地区性的。我徛台南的我都没去高雄我都不爱去高雄住台南的就不要去高雄。那蝴蝶那可是呢因为他们有区域性可是呢他看的那个他会害怕离开他熟悉的区域性。然后呢这个爬藤一路这样开过去从为台南12时教会开到屏东去了一路爬就一路开花开过去。那蝴蝶要采花粉花蜜一路采哎呀怎么到鹅銮鼻了这么远，让他忘记害怕。他本来很害怕长高雄都不敢入去对不？连高雄都不敢进去这一下他都到鹅銮鼻去了到台湾的最底端了。他就是让他的意思是说他其实是一个带来祝福的鞋。不只是快速，而且是带来祝福的。这个祝福有多美你是让人家因为你的花受你花的吸引，然后就欢喜然后就可以不要害怕。就像我们现在电台做的工作一样常常呢大家就无聊很无聊或者是有一些事情就找很心里很烦的时候听到我们在有一些别人的讲的一些事情他也经历过什么听一听以后他比我更倒霉，我好像好一点或者说哪一些人很倒霉因为什么的帮助，他用了什么方法用了什么祷告怎样怎样，然后就度过。
哎，这就是一种祝福啊！我们像我们现在这个电台也是在做一个空中的祝福，对，撒出去，见证，对，福音，对呀、哦，这很棒。它其实就是爬藤学12时教会，我们这个电台爬藤学是，哎，传递祝福出去。哦，懂了。好啦，最后讲那个很弱的海带剑来了啦。对啊，好弱哦，海带。对啊，大家讲说剑不是那攻击的吗？怎么是只能用海带呢？哦，他说大家真是对植物不熟悉，大家都没有在潜水。没错。那你知道你有在潜水的话，你就知道那个潮汐啊。你假如我们像大家有去海边游泳吗？你没有去游泳，你看到那个浪，你也觉得那个被浪打到头昏掉了吧？对，浪很可怕。对啊，你怎么会？人家要你这样逆着浪在那里游的时候，你当然会游得很辛苦啊。你看海面上是如此，海底下更严重。它的潮汐的这个部分，那海草是什么呢？它其实是讲海草，大家都他说我们当我们在讲剑的时候，攻击的这个剑的时候，那老师就说，难道是动物比较厉害吗？你都看到动物吃植物，可是你知道植物其实会控制动物的吗？对，真的。那个龙珠草啦，有没有？有，它会吃他们的吃昆虫嘛，对。对那这个水草，他讲的一个最厉害的，像我为什么讲海带？他其实是讲水草。那个长的，因为海带就是水草嘛。是。他说，大家都那个很多听众都跟圣经不熟啦哈。圣经里面有一个故事叫约拿记。我知道约拿这个人然后他上帝说叫他往这边去，他说我不要，我要往那边去。结果呢，走着呢，结果那个他就被大家他还坐船离开呢然后那个人家就说怎么海浪这么大啊？是谁啊？是谁那个不听上帝的话啊？那他就说是我啊，因为我不听啊，所以他们就说，那你那个约拿就说，那你把我放到水里好了，这样子你这个风浪就会平息了。结果呢，大家就把它放到海里去啊，把它丢到海里去以后呢，果然风浪就平息了。那你知道那你约拿乖乖的，你就那个再游回去就好。没有，他照样不听话。神就让一个大鱼来把它吞到他的肚子里面。他其实在约拿记里面还有谈到一个说，他在那个鱼肚子的深渊里面的时候，有一个就是被水草缠住了。他说水草，假如你知道，因为我今年正好就在潜水啊，当然我以前就有潜水，但今年在考证照。潜水的证照，那教练就有提到说，哇，那个水里面要特别注意潮汐跟水草的地方。他说，你不要看到水草觉得说，哇，这个很好那个这个要去到那附近，没有，你要看到水草的地方，你要离开它，因为潮汐的关系，假如你被绊住了，你就会你就没有办法离开。你这个人。然后你不管你是背着多少氧气呀，怎样你就死在那里了。所以这水草是非常厉害的，它跟着这一个潮汐的大力量的时候，这个潮汐的力量是什么？我们那里面不是说相信，有信心的人就可以把那个剑拔出来吗？那它其实这个潮汐的力量讲的是信心的力量有多大。OK， 你迎着信心，信心就是这个潮汐，然后这个水草因此那么弱的东西，迎着信心变得非常有能力，变成攻击
整个那个把所有的把千奇百怪千奇百怪所有的，对，全部都把它打退的，就是海带剑。这么弱的东西，因着有信心，对，这个大潮汐，那整个就变得非常有力了。你看，你现在是不是？你现在还讲我讲的很弱吗？不会，不懂了，是不是？觉得太高级了吧？真的。小朋友，你要是假如说也不一定是小朋友，是各位听众啊，你想有看这个戏哦，你听到旁边人听到海带剑在那边这样笑的时候，你就可以给他解释，对，你就测他另版。对所以说这就是那个我们这里面6个装备的秘密那真的超强的，超强的。原来如此，好。对啊，然后当然这戏里面还有一些特色啊，什么有大的偶，然后什么就是大的手出现然后一个那个这个大家去看就有了。然后因为我们这一次那个我们2030年那个我们要进入联合国嘛，希望我们大家都能够使用环保材质。大家可能会看到塑胶袋的啦、纸箱的啦，或者是布织布啦。大家想说布织布什么是嘛是布？没有，布织布是用那个保特瓶、保丽龙那种把它做出来，就是它也是环保布。环保再做出来的东西，不过听起来就羞啦，好热，对，然后然后我们这一次这个戏里面也是童话嘛，《黑森林历险记》，听起来一只猫跟一个小女孩的历险，很有故事，对就童话故事啊，然后再来就是看到那个超级那个布幕弹，就跟那个我们看那个日本节目超级变那个变来变去我们这一次也有所以说各位听众啊，爱来看，对，我们在圣诞夜晚上就有表演了。对呀，而且我跟你说最棒的一件事情就是看完以后你可以买那个影片然后你还可以亲子一起演。对啊，我们这次大人小孩一起演啊，我们里面就有1-2对父子是一起演的。对啊，我跟你说，一起演过戏的那个亲子的关系真的是没办法讲得好，真的，跟你平常说那种关系那个更不一样，真的，对，很被祝福的。对啊，谢谢 Lisa 老师为我们没有立青这么棒的一个解说，让我们更了解《黑森林历险记》到底在说些什么，到底要跟我们讲什么。我们真的很开心，今天邀请到 Lisa 老师来到我们12时之声，我们跟听众朋友说再见哦，拜拜，下次我们在空中再见哦，谢谢大家再见哦，拜拜，要开心哦，拜拜。谢谢大家，我们下周6同一时间请继续收听12时之声，拜拜。不管面前多困难，不要忧愁，做好完全的准备，就不再胆怯。虽事情不一定都顺利，要有耐心，走一步又一步的前进，目标正在靠近。星星一路带着我前进，我要向全世界说，我可以不怕困难，充满力气。星星带着盼望和勇气，能有做不到的事情。我可以，星星必能。